原标题：民国第一美女自杀成谜。真正的遗书1993年才被发现，民国第一美女自杀成谜。真正的遗书1993年才被发现，在上世纪30年代，民国第一美女影星阮玲玉自杀了。人们知道后都很惊讶，深受大众喜爱的阮玲玉采取这种方法来终结自己25的生命，令人们惋惜不已。所有人都很好奇她自杀的真正原因，所有人都将怀疑的视线看向了二个人，张达明和唐季山。小编今天就来谈谈他的自杀之谜。张达明在和阮玲玉在一起后终日消沉，生活全部依赖阮玲玉，阮玲玉支付巨大的代价才离开他。但是他真是太不幸了，他第二个男人唐季山是个放荡不羁的人，阮玲玉去世后，二个男人成了人们谴责的对象，而他们相互责怪，推卸责任。张达民在阮玲玉的遗体前声泪俱下，并且在记者面前装模作样，好像他有多爱阮玲玉似的。而唐季山呢，在大众面前他讲述与阮玲玉的爱情故事，全都是因为张达民的恩将仇报，阮玲玉才会自杀。唐季山还宣称自己心如死灰，余生不会再娶妻，谎言终是谎言，坚持不了多久。几年后唐季山就娶妻了。唐季山和阮玲玉在一起时就和一个舞女搭上了，阮玲玉自杀时唐季山是第一个发现的，却不把阮玲玉送到近的医院，反而去了较远的医院，这直接失去了最好救助时机。阮玲玉写下了封遗书，唐季山竟假造了二封遗书。后来唐季山展示了一份假造的遗书，将责任全都按在了张达民身上，然后他又将另一份遗书拿了出来，这二封假造的遗书登上了当时的报纸。自此人们都活在唐季山的欺骗下，人们将这场悲剧的主要责任推给了社会。当时也有人质疑这两份遗书，首先是张达民，他说遗书的笔迹和阮玲玉的不符。果然谎言终于被发现，1993年发现了真正的遗书，谁才是凶手最终被揭穿了。真正的遗书登在当年的报纸上，但是因为是一份非公开的内部报纸，发行量少，所以世人没有过多的注意。遗书上说明了这两个男人对阮玲玉的迫害，这两个人都脱不了干系，一旦女星就这样离开了这个世界，这两个男人在这中间扮演着推动者的角色。在事情发生后，两个人都在推卸责任，没有一点反思，这两个人真是太渣了，小编真想揍他们两拳解解恨。这里小编在这里想告诉大家，远离渣男方能幸福，大家怎么看他们呢？返回搜狐查看更多责任编辑。